几十年难得一遇的干旱天气，连河边的这个方滩都干了。看一下这干的有多彻底。上一次我来这里还有水，现在已经干了这么宽的缝了。我拿了一个瓶子，本来是出来给黄鹌鸟采摘一点桑葚给它们吃。走在这里的时候，发现这里已经干成这个样子了。哎，那前面还有一点水，走过去看一下。这已经被白鹭光顾过了，剩的小鱼小虾估计也被它吃了。翻一下这个石板，还有一些小鱼。哦，估计明天就变成鱼干了。好小，看，哦，这么小的鱼见过吗？还有一个河虾。这里水还多一点。这边还有一个大水坑，哎，里面还有不少水。这里还能顶上一阵子，可以给周围的小动物们提供一定的水源。我发现了一只竹鸡，可能是在呼唤它的同伴。它发现我们在盯着它，跑了。室外的气温现在已经接近40度，连狗子都不愿意跟着我。我们去前面山边看一下，我记得那里好像有一棵桑葚树。诶，兔子！哇，好大一只兔子，跑到上面去了。农村的生态环境实在是太好了，在野外啥都能碰到。去前面看一下，还有野鸡的叫声。我说怎么找了一圈都没找到的，树都被人砍了。看一下，以前我们还在这里摘过这么粗的一棵桑葚树。看一下山边还有没有。咦，吓我一跳！走在这儿，突然飞出来2只鹿。本来拼一下还以为能摘一大瓶子，结果找了一圈就碰到了几根小树苗，只好回去了。摘了几个还不够给它们塞牙缝。几只黄鹌鸟现在羽毛差不多已经长齐了，正是学飞的时候。看一下，这一个等不及要吃了，只摘了一点点，只好将就一顿了。来，排队等着吃。我给它捏成了泥状，然后塞在这个管子里面。平时就是用这个管子喂它们吃食物的。哎呦，你看这个调皮的家伙，哦，来吧，还飞到沟里来了。再大一点，4只一起我都招架不住了。你看这个调皮的家伙，刚捡一只又飞了，握在手心里面，马上就变乖了，这样就有了安全感。好了，吃饱了给它们拿回去。这个红嘴蓝雀太记仇了，之前被小鸡偷袭了一次，现在看到它，马上全身的羽毛都立起来了。你看着，我去，我就知道这家伙逮到机会就要攻击它。这个怂鸡，被蓝雀吓坏了呢。小时候还能跟蓝雀搞一下偷袭，现在块头越长越大，胆子却越来越小，看到蓝雀了撒腿就跑，躲菜地来了。这么大的块头简直是白长了。赶走了小鸡，这家伙在盆里面开始洗澡，多半也是怕小鸡偷袭它。瞬间就不淡定了，被做出心理阴影了。老远看到蓝雀撒腿就跑了，蓝雀的怒气值已经拉满了。这么精彩的画面，怎么少了点吃瓜群众？
搬个小板凳，再配包沙琪玛。又要跨年了，提前买了一点好吃的，等着跟朋友聚会用。这是我在抖音商城买的徐福记沙琪玛，好吃又实惠，不到9.9块。点商城进入秒杀频道或点评论区，我给大家争取到了超多专属优惠。点评论区领优惠券，先到先得。多点吃的，藏起来了。哎呀，有这么恐怖吗？煮一口多大点事儿，你这皮糙肉厚的这么大块头，简直是白长这么大块头了。被蓝雀逗出心理阴影了。你说你这家伙下口也太狠了。哎呦，他还藏东西的，看一下藏了个什么啊？我去，大赞你也吃？哎呦，这家伙嘴好快，看我拿出来马上跑过来给他抢去的，口味还挺重的，连大蒜也吃。好了，你自己抢吧，我不拿你的了。鸦科鸟类都有藏食物的习惯，还是藏在这个位置。你这个智商，看来跟松鸦还是要差那么一点点。我给它从那里拿出来了，它还是抢过去，藏在原来的位置。随时都能从口袋里面掏出一只鸟，来，出来感受一下吧。今天我们这里下雪了，看一下，飞呀，走，出去玩去。没见过这么耐皮的鸟，怎么盘它都不飞，就知道赖在我的身上。看来趴在我的手心里面还是蛮舒服的嘛。口袋里面还有2只小家伙，来拿出来给大家看一下。上一次在笼底捡到的那2只小家伙，是不是又大了一点？来给他们喂点吃的。嘿，你这个家还想吃是吧？他还真吃，都这么大了。来，下雪天气温有一点低，老大使劲的往它羽毛里面钻，都顾不上吃的。这个馋坏了，你说你好意思吗？都这么大了，还想和他们抢吃的，来。好了，到你了，你这个家伙躲在里面不肯出来，谁张嘴我就先喂谁。好，给你吃。再给你来一勺，躲里面半天都没吃到。边上那个食囊都撑得那么大的，再来一勺。好了，差不多了。喂饱了，我可不敢给你们往口袋放，放回保温箱里面，让他们消化差不多了再带出来玩。帮朋友孵化2枚天线宝宝蛋，一定要轻拿轻放，这弄破了我可赔不起。我感觉我的手都在抖。好了，现在给他们放进孵化器里面。好紧张，感觉拿着这个蛋，我的手都不怎么听使唤呢。据说这个蛋特别贵，一共送来了2枚，如果全部出壳了，就分我一只。好了，现在把盖子盖好，你们一定要争气一点。7天后我们来照一下，看一下有没有受精。完了，心拔凉拔凉的，这是个白蛋。我们看一下第2枚。咦，这个有情况，看，我们的天线宝宝是泡汤了，第1轮就被淘汰了1枚，看来也只能体验一把孵化过程了。等了半个月，终于开始出壳了，天线宝宝马上就要出来了，加油！顽强的小生命，感觉随时都要把这个蛋壳顶开。
出课的过程精彩又漫长，我都有些饿了。现在吃点东西，又要跨年了，提前买了点好吃的，等着和朋友聚会用。这是我在抖音商城买的徐福记沙琪玛，好吃又实惠，不到9块9。点商城进秒杀频道或点评论区，我给大家争取到超多专属优惠。点评论区领优惠券，先到先得。好，爪子都出来了，爪子都出来了，真是不容易呀。可以看得到它的喘大气，这都累坏了。哦呦，呵呵，一脚就把蛋壳顶开了，这成功了，真是个顽强的小家伙。一下子从里面翻出来了，出壳就这么调皮。哎，他自己还能翻过来，这个小生命实在是太顽强了，像个癞蛤蟆一样在里面到处蹬。来，放地上给大家看一下。据说这家伙长大了之后，头上有根天线，样子特别萌，溜了一圈趴地上不动了。来，给它放回保温箱里面。好了，进去吧。给它放了食物和水，这个家伙和小鸡差不多。开始追我了，这出壳第一眼就是看到了我，又开始耐人麻了。好，进去待着吧，我可不带你玩。把门给它关上。哎呦，你看，在里面叫个不停。好了，让它自己玩吧。来，出来吧。出来晒太阳了，外面太冻脚了，待在口袋里面不愿意出来。已经能满天飞了，就是喜欢黏着我。来，背阴的地方还没有画边，难怪这家伙不愿意出去玩。你也不能一直待在我的口袋里面了，哼，拿出来就拉粑粑了。检查一下我的口袋，挺干净的，它还知道憋着。十姐妹这种鸟，它不像珍珠鸟喜欢高飞，只需要跟着它就可以了。哎，你这家伙，让你自己玩一下，老是往我身上跳，去。听到它的同类叫声了，很激动啊！看到我它就飞过来了，特别好带，只需要跟在它的后面看着就可以了。幸好我发现的及时，刚刚在笼底又捡到了2只小鸟，看一下，还没睁眼睛，身上已经冻得冰凉的了。这鸟妈也太粗心了，先得给它们捂热。这是我见过最粗心的鸟妈，你们就看这鸟巢住的，里面高外面低，稍不注意小鸟就被带出来了，就还剩下1只，它还捂着在，身上总算是热乎的，看，嘿，好可爱呀！呀，还打了个呵欠，一共下了6枚蛋。这还没睁眼睛，就还剩下3只的，还有1只还在窝里面。这2个小家伙又强行赖上我了，得去给他们做个窝。好了，看一下，这要是再给他们放回去，再带出来，估计就会凉透。喂的倒是挺饱的，食物还没有消化完，先给他们放进保温箱里面，等一会儿饿了再喂他们。听到一点动静，都把嘴巴张着，食物消化的差不多了，拿出来给他们喂一点。来，出来干饭呢。哎呀，太小了，拿的时候一定要小心翼翼的。好了，拿出来了，歪着脑袋都要吃。
好，温度刚刚好，闻着再。来，这，哎，好，先喂这个吧。这个还调皮。张嘴了。刚开始还有点不适应，到我手上来之后，它到处爬。哎呀，两个小翅膀，太可爱了，它是透明的。来，叫出声了。哎呀，哈，稍微点多了一点点。等一会儿再把它清理。太小了，现在温度比较低，我们得快点给它喂饱。哎呀，小小的一个家伙，饭量倒是挺大的。感觉每个月都要给我整点事儿，这才刚消停几天，又被这两个小家伙带伤了。今天晚上觉都睡不好，半夜还得起来看一下他们。来，照顾这么小的小家伙是最费精力的。感觉差不多了。再给你来一点，我发现这一只特别难吃。好了，来清理一下嘴巴。食囊已经吃骨了，放进保温箱里面。别叫了。哎呦，回去睡觉吧。好了，不能在外面折腾久了，给它放回保温箱里面，免得受凉了。来，出来吧。嘿，碰到一个待在衣服里面不肯出来的，里面太暖和了是吧？你看这家伙，快点出来！他还往里面钻，非得要我上手。出来活动一下，来飞一圈，走！你看这家伙，甩都甩不掉。天气太冷了，不愿意出来。走。你看这家伙耍赖皮了。去，长在我身上来了，一时甩不掉，抓得好紧，像我的手机一样，趴在我的手上不动了。最近剪视频卡顿，想升级一下设备。如果你设备升级需要周转，可以试试抖音钱包里面的放心键。打开抖音，我钱包放心键，激活额度，跟着要求申请，最高额度20万，等资金到位还上就行。哎，你这家伙，你还咬我！好了，不丢你出去了。来，趴我手上了。天气太冷了，他一直到找暖和的地方玩。
从衣服里面拿出来，还没有适应，有一点懵。给你捏捏，舒服吧？哈哈。这等一会儿又会有人说是上电池的鸟，这样都不飞。太舒服了，不肯下去。还是揣兜里吧。看，它里面好乖，都不动了。